先来一口。炸鸡配螺蛳粉，嗯，黄焖小丑鱼，丑归丑，味道还是很鲜美的。先来个尾巴，嗯，鱼头，嗯，嗯，吃这个鱼头有点危险，全是这小刺儿，吃过没有？哇，这酱真的是做啥都好吃，来个鱼翅，
哎呦，这鱼挺好吃，没吃过瘾。自制的黄焖肉出锅了。冒着热气儿啊。太满足了。由热放五花肉炒出油汁，再加入适量的黄焖酱翻炒上色，喜欢吃辣的可以加点辣椒段，加水先炖20分钟，再放自己爱吃的配菜炖10几分钟，用软大火收汁即可，味道好又方便。羊肠
有点烫。香。